阮籍為鄭沖勸進黃霑。沖鄧死罪，復見嘉明顯志。竊聞明公故陽，沖鄧眷眷，實有餘心。以為聖王作祭，百代同封。褒德賞功，有自來矣。昔伊尹有新事之應臣矣。一座成湯，遂何阿行之號。周公即以成之勢，據技安之業。光澤曲阜，儼有歸夢。呂尚盤溪之虞者，一朝指揮，乃封邢丘。自是以來公博，而賞厚者，不可勝數。然言節之事，猶以為美談。況自先上國以來，世有明德，亦夫偽失，以遂天下。朝無缺政，民無謗言。前者明公西征靈州，北臨沙漠，豫中以西望風征服。姜容東至，會守內向。東諸叛逆，全軍督克。擒闔閭之將，斬輕芮之卒，以萬萬計。威加南海，名攝三越。宇內康寧，阿匿不作。是以庶族畏威，東夷獻武。故聖上覽乃色，以來禮典舊章。開國光澤，顯之太原。明公宜成聖旨，受之皆福，允當天人。元公聖勳，光光如彼。國土家造，巍巍如此。內外協同，微纖微為。由是征伐，則可朝服濟綱。掃除吳潰，西塞江源，望治岷山。回歌尼節，以揮天下。遠無不服，夷無不肅。今大魏之德，光於唐虞。明公聖勳，超於桓文。然後臨滄州，以謝之伯。登基山，而邑許由。豈不勝乎！自公自平，誰與為倫？何必勤勤小養也哉！沖鄧不通大體，敢以陳文。